到深夜的这一段时间，会逐渐接触到台湾的东北部跟东部的沿岸，随后可能在深夜的时候逐渐登陆，并且通过台湾北部陆地，在明天清晨的时候，清晨到上午的这一段时间进入台湾海峡北部。因此，从今天到明天这一段时间，将会是这个台风影响台湾最大的时候。我们要特别的提醒是，这个台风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它的路径可能会有些摆荡，甚至是打转的一个现象。所以，除了登陆点附近几率比较高的宜兰地区要特别留意台风眼强的强风豪雨侵袭之外，我们也不排除它路径稍微往南偏的时候，也可能会为花莲地区，尤其是北花莲带来非常剧烈的强风以及豪雨，要提醒当地的民众要特别留意台风动态，并且做好防台的准备。而随着台风的接近，其实在各地的风跟浪都已经明显的增强。我们从今天上午的观测的资料上面可以看到，这个是平均风的分布图，超过黄色的地方就代表平均风已经来到6级以上了。那随着台风逐渐靠近，除了东半部开始有些比较明显的阵风出现之外，尤其是西半部的沿海还有澎湖也已经出现了蛮强的阵风了。那目前我们在人工的气象站，在兰屿有侦测到11级的阵风，在澎嘉屿也有侦测到10级的阵风哦。那我们预计这样子的强风的分布呢，在今天上午虽然都是在沿岸，但是随着台风的逐渐靠近，我们可以看到从今天下午开始，包括内陆地区也会开始有强风出现。我们预计在今天下午，在整个台湾的沿海地区，普遍都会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尤其是在台风中心靠近的时候，大概在今天晚上之后，宜兰甚至是北花莲附近受到中心附近剧烈的云带影响，可能会有13到14级的强阵风出现，这是要提醒大家注意的。而另外一个要注意的重点是降雨了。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在过去这一段时间，台风的环流影响那主要是针对北部跟东半部带来的降雨是比较明显。目前的累积雨量在太平山已经超过了370毫米，达到大豪雨的等级了。那在最近几个小时，在中部跟南部这边的回波雨云也明显的发展起来，因此在这几个小时，反而是在屏东这边时雨量有超过50毫米。我们预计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除了北部跟东半部风雨会增强之外，中部跟南部的风雨也会显著的增强哦。所以在未来这一段时间，我们要特别注意，是在白天各地的风雨其实明显的显著的增强。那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台风登陆的时候，尤其是各地都会有大雨或豪雨发生的机会，尤其是在中南部的山区，我们不排除可能有超大豪雨发生。而到了明天台风进入台湾海峡之后，西南风带来非常强旺盛的水汽所以西半部甚至包括台东也可能会有非常明显的降雨。整体的降雨预计要到26号之后才会逐渐的缓和，但是在26号当天，中部跟南部可能还是会有局部性的豪雨发生所以最后呢，我们帮大家整理一下，就是在未来几段时间要注意的。今天白天是整个风雨增大的一个过程那我们预计风雨最大的时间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全台湾各地的风雨都比较剧烈，冲击最大的地方当然就是中心会影响到的宜兰跟北花莲一带。那到了明天白天，台风进入海峡之后，宜兰花莲风雨会略有减弱，但是西半部的雨势还是非常明显，风也还是非常明显。那整体在本岛跟澎湖，大概要到26号之后，风雨才会有缓和的迹象。但是25号、26号，台风比较往华南一带接近的时候，金门跟马祖受到它的影响，也会有强风跟豪雨出现，这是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因此，我们现在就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大的时候，提醒大家要提高警觉，做好防台准备，并且多关注台风消息。以上是今天中午的台风说明。